韩国天团击败好友印象，什么意思啊？耶！我们中奖了！我们中奖了！嘉诚你太厉害了！嘉诚，我们这样子你让我们真的就是只差4000吗？嘉诚你太厉害了！我给你鼓掌。你知道吗？我想要拿遥控器，你知道吗？就是音效开遥控，我差点拿那个冷气，你就知道我有多困，太好笑了。对，对，我们差5000，你看我现在人数觉得不好。没有了，我要唱一首就是比较可爱的歌，然后我们大家就说晚安了。因为现在我处于一个我什么都没有喝哦，但是我觉得我太累了，我累到声音都哑了，而且我居然被人家拐上。我决定，你们知道吗？我决定，我这个可以讲吗？我想要去买那个真的，谢谢嘉诚 ，love you。对，这是我招牌动作，送给你。这是我招牌动作，好不好？帮我截一下，好不好？对，谢谢嘉诚，连续2天都中，我们太好运了。对，很晃，我没有很晃，是我刚刚又拉肚子。而且我不晓得为什么拉肚子，我想说，到底怎么搞的啊？就是回去既下雨的，然后行程也没跑完。对，你知道我看到微微跟992儿小朋友，他们是小朋友，我就会想要唱一首歌，但这首歌也很适合那个海洋。然后唱完这首歌，我们就晚安了哦。对，因为我明天有到那个，它是天空步道哦，就是对，我爱困，真的爱困。你没有发现我眼睛这么小吗？就这么小，对，这么小。然后正常的时候张开会这样，对不对？就是张开。这个可能就是还没有割双眼皮，是这样。这是割了双眼皮，然后就会这样。对，我的双眼皮贴有人要吗？992，你有没有双眼皮？刚开心的时候接下来，对，有看到爸爸了。哦，他好可爱哦，他超可爱的，他会捡地上的饭粒给我弟吃，超节省。他今天画了一张画，我完全不知道画的是什么东西，我只是觉得没关系，你怎么样，姑姑都很爱你。就是你就算随便乱画，把乌龟画成狗，你告诉我那是乌龟，姑姑还是会很爱你，不管他做什么。以前没有长到，哦，真的吗？所以双眼皮，如果我年纪再大一点，我先放个背景音乐，不然你们会跟着我一起睡着。我爱困的时候会无意识的晃动吗？你说无意识的酒醉，那也太好笑了吧？所以你之前没有双眼皮的，可是这样子是没有双眼皮耶。我跟你们说，我想要去缝你们，真的很想打我吗？因为我双眼皮真的很深。对啊，可是我上次贴在这边哈，一点用都没有他们笑了很久，其实我都会戴耳环给他们看。992，你下次我戴，就是因为今天姐姐真的晃神了，对，而且刚刚电视被抢走，知道？我就心想说，我要去买按摩盒子，看我吧。你说姐这样吗？你什么时候跟老师一样对姐这么好？我可以这样可是另外一边我不行你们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好歹我们走那个，我们不是走气质路线的吗？为什么我通常都觉得没喝都比有喝还要丰